将进酒，作者唐李白。君不见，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还。君不见，高堂明镜悲白发，凋庐青史无声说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酋来。牛羊宰牛请为乐，画师一饮三百杯。秦夫子但求生，将进酒拜莫停。吾君歌一曲，将军为我彻耳听。将古传玉不足贵，但愿长醉不愿醒。自古圣贤皆寂寞，唯有饮者留其名。今王昔时宴宾客，斗酒十千祝欢乐。主人何为言少钱，敬书高处对君酌。我华马千金裘，何里将出万里酒。吾你同销万古愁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挑选的视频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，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